来，你试试看这个能不能上去？没有。为什么会这样？就是你没有找到那个。来，老板，你去休息一下吧，没事。对，对，它还是有点味。哎，为什么会这样子呢？我弄坏了吗？你把我咖啡机弄坏了。老板，这个多少钱？这个好几万块耶。那么多啊？那没坏吧？没有，就是你这个粉多了，卡住了。粉多了。对。对。